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好，各位同学们，大家好，我是大师。好，我们继续玩逆转裁判五。哇，就我这边有个待续啊，先成长。好，狗上午9:30，地方法院，被告人第五候审室。没想到居然以这样的事情来面对第二天审理。昨天休庭时根本没想到会这样。早上好。今天气氛有点郁闷，不过也没办法。雪山里出现了雪蓝。学过心理分析的人就显出优势。其实这一代的第一部分的剧情其实还蛮多的。哦，你可以随时看啊。目前在的生命值啊。案件爆发后不久被打。好，这动画做太好了，有点不太习惯。现在开始生成的一案的审理。检控方准备完毕。辩护方准备完毕。
好的，之前已经委托检控方做出更加详细的调查了。那个关键的遥控开关，你们找到了吗？那个遥控开关到目前仍然下落不明。这可就难办了。万分抱歉。太好了，看来检控方的准备也不是很充分吧。所以我申请在今天法庭上审理另外的事情。另外的事情是指什么？你知道在昨天审理中发生一起新案件吗？是那起王崩塌律师法庭中王尼喜律师被袭击的案件。为什么会抛出王尼喜话题啊？真是令人惋惜，那个精力充沛的律师竟然……其实在被袭击时，王尼喜并非独自一人，而是与被告人深成忍在一起。难道？检控方怀疑袭击王尼喜律师一样，被告有重大嫌案，以此对他提起诉讼。哎呀，苏武进，两位检察官，现在审理的毕竟是法庭爆炸案，这起王尼喜律师被袭击案与本法庭并无关系吧？检控方认为，袭击王尼喜律师一样，与本案有一定联系。请仔细思考一下，两者现场同样都是第四法庭。王尼喜律师晕倒在第四法庭的这个地点，就在发现后来刑警尸体地点不远处。哪里不远啊？为什么非得袭击王尼喜律师呢？袭击他的理由啊？究竟是什么呢？难道不是因为与被告人在一起时他发现了什么吗？某些证明的被告人是爆炸案犯人的证据。你说什么？因此被告人捡起落下的瓦砾猛地砸向王尼喜律师，为了封住他的口。看到王尼喜前面受伤，他命是那么难过的。律师请冷静下来。检控方认为王尼喜律师遇袭一案的审理将会使法庭爆炸案的真相更快已浮出水面。我明白了，那么就对王尼喜律师遇袭案进行审理吧。大事不妙，但是我记得昨天好像注意到了什么。他说了为了帮助你，我要去寻找证据这样的话。果然这两起案件有所关联吗？首先还是听一下被告人的陈述吧。那么请被告人入庭。又要再来一次了。真是对不起。那么请你对当时的情况做出证言。证言开始。我们先看一下刚才的法庭记录。OK, 好。独处时 ,OK。开始证言。我的病复发了，所以王尼喜律师陪着我两人一起去崩塌的法庭。但是我因为要作证，就又回到了这边的法庭。可是王尼喜先生说，他无论如何也要留在崩塌的法庭之中。我怎么可能遇袭那么温柔的人嘛？王尼喜律师陪在身体抱恙的被告人身边，真是令人钦佩的青年。我本以为他的优点只有嗓门大而已。王尼喜前辈是温柔的时候哦。但是为什么王尼喜律师独自一人留下来呢？王尼喜先生好像注意到了什么。注意到了什么是指？是关于法庭爆炸案的一些线索。什么？王尼喜律师找到案件的证据吗？是的，是的，他说要找那个证据，就一个人留下来。果然如我所料，这杨奇事件是有所关联。但是审判长，您可不能因为心软就麻痹大意了哦。此话怎讲？被告人可是袭击的说是要找证据的王尼喜律师哦。
就为了销毁他发现的那个证据。我才没有，周正总。被告人背叛了王金喜律师的温柔，而能够证明这点的决定性证据也清楚地留在现场。这是看见了吗？在王金喜律师右手边，这是他留下的信息。这不是写字吗？XIAOREN， 把这拼写出来的话，小人不是小冷啊，裁判长。哎，王尼喜律师写下了犯人的名字。啊，刚才我看到怎么没有？不是没有吗？照陈木堂龙一的讲法，就是他们并没有注意到，所以应该是没有。警方去围住警方处理的时候，应该是那个时候被人家写上去的。这边可以存档吗？存一下。好，来，昨天的审判，我们先每个都威慑一次。发病的药，哦，真的是前面这是重要的线索，请加入证词。OK， 没有瓦利的证人席附近开始去找，这里面是有药的。啊，不是，并不是这样的。一定要一句一句威吓，不然没办法，没有新的证词。哦，法警。OK， 我知道了。那么请继续进行作证。温柔吗？就算是太阳在晚上也是落下的。啊，那检察官弄哭女孩子可不是什么值得赞赏的事。
行动有点违和。谁这那件物件？智能型在哪里啊？好，我看一下，这里吧，直觉的啊，不知道，应该是吧。好，试试看。智能型附近，因为看不太懂那个智能型在哪里，可是感觉是指这个。是的，进入法庭之后，马上就走向证人席的。好奇怪，王一喜君不可能做得到啊，才没有那种事。我不打算否定这点，就算不是王一喜君，也不可能做得到。请看服饰图。在这种状态下，在进入法庭之后，能马上接近证人席吗？的确，这样会因为被瓦砾妨碍的接近不了证人席。那又如何？这种小矛盾不过是证人记错了而已吧。的确，若被继续追问的话，确实也没办法回答。挑毛念刺，真算不上是个男人。不过，就辩护人而言，倒是家常便饭。真的无法接近证人席吗？有拍摄到现场的其他照片吗？请等一下，那个还有一张，就是这张，是与刚刚那一张相比，拉远之后进行拍摄的照片。和瓦砾混在一起的铁箱室，变了，大铁箱。所以一下就走过去了，我记得是放在更右侧一些。右，有这个箱子的话，和案件没有丝毫关系。炸弹箱所在的位置，可是与案件有莫大的关系，甚至有着能够推翻检控方主张的重要意义。你说什么？啊，这还真有意思。辩护人，那你说炸弹箱本来被放到哪里啊？是在那个写认字旁边吗？那存个档案，我帮他指出啊。更右侧一些。这里吗？这里是，怎么会？这不可能！深城小姐，你看见箱子所在地点是在这里吧？啊，的确在这个地方。谢谢的，诸位，你们明白了吧？把鞋子给遮盖起来。正是如此，在犯罪之时，塔诺炸弹箱你放在这里的话。就算想要留下鞋子，也会因为箱子妨碍的而写不了，所以那个鞋子是不可能是王林喜君留下的。箱子的移动是被告人的一面之词，这肯定是谎言。能够证明箱子是在作案后被移动的，不仅仅是被告的证言。你说什么？哪里还有别的证据？
就在这张现场照片中拍摄下来了。看一下，哦，看到了，就是这个痕迹啊。哎，就是那个推的痕迹啊，可是我刚只敢找不到，好不灵敏哎、欸。好，再一次，指右边一点。这里啊。哎，为什么？哎，就是那个轮子推过的痕迹啊！我指哪里？这个吗？还是指轮子？指轮子好了。哎，还是我搞错了？是轮子没错啊，这个。不对不对，我读到。奇怪，不是。迷动证据，还是绷带？绷带有痕迹。如果是的话，太瞎了哦。但还真的。可是以地上的痕迹不算吗？应该也算吧。为什么你在绷带上面？哦，我知道这个主张。因为如果说指地上的话，不代表说是被袭击之后推动的。那、啊、如果是绷带的话，就变成说它是在王一喜身上倒下之后再被推过的、碾过去的痕迹。哦，了解。你说什么啊？正如生者小姐的证词，行凶时箱子放在写字所在的地方，也就是说写下写字的不可能是王一喜律师。怎么会啊？这个鞋子是谁留下的？之前我有听说过，原来这是陈部长容易拿手的虚张声势啊。相当令人怀念啊，用虚张声势建构出的那个时代。谁啊？不是犯人吗？
可以选别人，就是其他人。哇，好，各位，我是故意的啊，想要看看剧情会怎样。可是其他人有什么证据？可是写刑警不太可能啊，应该是就马登岛了。啊，对，那就是刑警了。刑警。可是没有证据是他写的。你在说什么蠢话？你要说是犯人留下伪造的血字，我还能信个一星半点。的确，一般情况下是这么说，但是黄连喜君有的血并没有那么多，不足以写下血字。的确，从这话里看出出血量确实不多。特地用拼音来写，不是很奇怪吗？英语对话学习班呢？这个位周末美国人，所以我早已调查过了，没有 X I A O R E N 这样的英文单词。评奖片奖名数字，想一下哦，赫莱惠犬 Senslow好像有点像，不会是这个吧？炸弹搬运箱，EEAORENEF 的编号吧。
你说什么蠢话？从第一个字开始就已经如唇不对马嘴了，数字应该是 E， 而写这个 X 啊。但是事实上有办法可以简单地让两者变得一致。那写字和相对编号变得一致的方法是什么？啊，是什么？反过来看，反过来看，去掉两条线，去掉一条线。哦，对，反过来看。啊，不是。傻眼！哇，要被扣血了！为什么是两条？不懂哎，还是我没仔细看？哦，我以为是把“叉”这个字去两条，哦，是这个字母。去掉两条这样哦。推理正确啊！那个被害人指证的路人物究竟是谁？还有谁？就那个人啊！整个答案。虽然不知道其中缘由，但被害人知晓麻等岛先生是爆炸犯，因此在被卷入爆炸之时写下了爆炸搬运箱上的编号，而这是为了能根据 ID 编号对麻岛等进行告发。为什么特地写下 ID 编号呢？一般都写下名字吧。他并不知道是谁吧。先等一下，现在还并未证明写字是后来刑警吧？写字的报道之后，调查中并未被发现。若是他真他留，在当时没有被发现，这点更为可疑。那当然，这是因为麻等岛隐藏这里证据。为什么能隐藏证据？这点我也能轻易说明。是什么？那是因为麻等岛，他是第一个发现尸体的人。这么刚好，
太帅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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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好，看来今天的审理告示一段落了。了解眼尾在旁边谈那些看得一清二楚，愚蠢自己，这是愚蠢自己。DNA 吧，好了，我们这集就到此结束啊。喜欢我们这样的话，频道随放图片按小订阅，右下角订阅按钮跟铃铛记得打开，这样子我更新影片你就能收到通知喽。谢谢大家，这集收看，拜拜。